富前人前大必昌，坤大必昌。翻开始向吴吉达母亲三鞠躬礼，前大必昌，再鞠躬，三鞠躬，坤大必昌，再鞠躬，三鞠躬。恭请父前人慈悲，前大必昌，坤大必昌。如果咱经营那小生意，最近又开始发，可能会影响一天。那我相信，因为咱对于这份经营的概念，应该拢有。由于咱白人地主所修的法，就是咧修正法，咧修大乘法，咧修解脱法，所以咧经营毕竟。讲一部经典，我下咱边地主啊所修养的一部经法。那当然，因为早头已经讲过，金刚经应该来比较讲起来，即、這个上界重要的问题，就是说我哋地地如何，你们温和应住，温和的他们一些。当然，这部经典。是环绕的这两个问题，因为生活的当然，因为是在方便的，看到佛陀在第一份的出入往返的后，伊嘛听讲佛陀是理想在讲道理，理想在讲智慧，又是依想又是依法在讲智慧，因为出入往返伊拢总无讲的半句话，所以生活的。因为伊解讲地，伊看地，所以地分那么广。世尊若有善人住善如理，发阿妙陀罗三藐三菩提，分何应住分何行？一些就是这两个问题。当然，这两个问题呢，就是讲师父第一讲的是这两个问题。那佛陀嘛是爱针对这两个问题，这是开始。啊，其实。这两个问题讲到第五分，应该来要讲到第五分，讲到第三，叫做如理实践，哦，如理实践，到这就结束。唔过呢，透第六分、第七分、第九，因为第甲第六分内底当中是讲信仰，哦，这个信敬信友，是当时苏摩地开始咧问到。啊，世尊！啊，我有众生，一如是念佛，众生生实实吼，这是一个东西。师父在甲第五分了后，因为第六分师父才开始嘛。啊，因为恁知影当中这部经典，因为你若要一直互了解，你不识念佛，互了解一讲的内容起码，有阵时咱有些文字一直来，等等等等，从下面拖回去。甚至你看佛不见，看到尾啊，你唔知要点得切片，啊唔知点得讲，点得结束，你拢完全拢唔知，啊唔知你听得作跳，就猜着讲你懵懵懂懂在听话，你没有清清楚楚在听话，也必须这个问题。
啊，虽然我伫咧讲这物件，就是讲概念，即部经典是庄严因释迦牟尼的清法，所以咧，即部讲哦，释迦牟尼有言哦，因为伊在咧讲哦，何以哎，因为伊在咧讲哦，用有善人做善果，离发阿妙道的三宝三心，我了念佛的好心，但是咱一定要了解。因为这部经典是叫做大乘经典，唔过咧大乘经典叫做理想讲法，叫理想讲法。啊，所以理想讲法内底当中有阵时啊，必须要叫离开一切相，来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。啊，要脱离一切相，咱一切咱即离一切相，要安怎人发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心？免咱来发展这个无相正定正觉性，无可能。唔过众生，因为伊一个毛病，一个执着，是讲我的明明过失，我的明明在做，你讲叫我唔做，我的明明这唔能转变过，我的过失的，我的过失只不过是希望你要讲讲我无过失，我明明过失一万块，我的明明有，啊你讲我讲我唔通接。我无过失，所以甲咱人安尼当中，较袂怪怪，因为众生咧发大乘法，伫众生内底当中，伊阿都有众生，所以佛陀一直咧甲咱讲，一直甲我呐，当然，温和应住，温和好以心，这个问题对不对？唔过咧佛陀就对第二番，以第三分大。心静成佛，来咧甲解释第二段，要安怎含佛心，即个安怎回复？但是第一段温和应住来解释着这第四分，叫做妙用如如分。哦，这是现在，哦，咱已经有讲过啊，就卖啊，虽然进前，后来进前出，啊，就江水多块一块，哦。哦，要安怎的时阵啊？吼、哦，这两个变得不足，心声容易上过失。就刚才讲的讲，你这个过失，你眼力必须心力，你有这欲因，你就生念欲因，你欲因念欲因，你一定会生欲色。啊，色就是因为分别，色就变成辨别。啊，所以色的内底当中呢，就是咧，哎、欸，这是什么意思？色，就是因为做我执着的物件，所以人讲出来讲，你这色飘飘，你这较色飘飘，较色鬼。啊，色的人就是做我小执，啊，色的人就做我执着。你如果意念的一项物件，伊一定执着伊的意见。这个也好啊，你是咩人？我讲袂好，伊个本质就是呾。我为迄个花莲，特别是我某人，较早一个帮助。我问讲是咩人？但是迄个边边行业人讲，就你唔是安尼讲。你安怎讲讲哦？你甚至讲借着佛陀的经典，借着什么人来讲，伊都有方法来甲你变，伊无方法来甲你修正。明明当中，你讲的拢是偏重去啊，你挑，但是伊嘛硬要甲正讲，因为伊今仔日当中讲的是对。不过这个人有时间来做证，因为一日也未使，两日也未使，三日，到尾啊，习惯成一个人，即嘛要走对去啊。这反正伊讲，你讲出来就要甲你收钱。你要讲出伊的伊的意见，伊完全无可能接受别人的看法。伊拢家己就是一滩水地方哦。你要甲倒一点仔落去倒，那叫做色强地弱。迄个色足强，但伊的地足清楚。啊，所以今日今仔日咱今日讲到这个所在，因为迄个弱点，哦，这个叫弱点，弱点上的物件，咱之前拢讲过。当然，六根甲六根，六根介时阵啊，这个啊，这个甲六甲六根，一年烧到变十二亿，啊，金加银
产生后果就变成色，咱过去讲过。啊，所以六根伊本来是一根性的物件，但是咱分为六合性。咱先讲一根，这个一根啊，我穿过眼、耳、鼻、舌、身，头前这五根拢会进来，这五根拢有作用。哦，就是因为你一根有穿过了后，所以呢叫做六根。一根啊，我穿过，我比如作简单的比如啦，吼、哦。这个手，这个手，你若只人暗暝，啊，你要倒一支啦，假肢倒一支啦，你家己也袂疼袂？伊连一根无过，这神经无过，伊都袂疼。啊，所以呢，一根当中若有过，伊就疼；无过，伊就疼。啊，所以六根就是一根，其实六根就是一根。你目睭看嘞，你目睭看着，啊，你目睭若清明呾看，无这个时代，这个神经就呾看。就可以看，所以这六根伊本来就亲像一根，但是练到六根了后变成色，所以咱伊啊做方面，我多谢你甲咱教，当啊做面多谢你甲咱教，专色成义，专色成义。不过伊伊咧变成看到这个时阵，看到这个时阵哦，不自色声香味触觉过失，咱有感觉看出一个问题无？今天若要甲讲起，二代生活的内底当中，二代生活的内底当中哦，叫做菩萨道。那你菩萨道伊讲是六道，六道就是第一道是布施，第二道叫做持戒，第三道叫做忍辱，第四道叫做精进，第五道五道叫做精进，叫做上进，第六道叫做哪？叫做地，好、哦，叫做。唔过你而且你话就是一步尔，有无？布施用布施道，啊，布施道来甲讲起来，以布施道来甲讲起来，要安怎？即边咧成就着菩萨，即、這个问题咱必须想着。所以这段话咱今日去要讲，咱今日讲个这段话，啊，你过去六根，吼、哦，不住着六根，无去念着六根。啊，生着色，叫做六地走出来了哦。但是咱用一道叫做布施道，其实这个布施内底有含六道林内底，这毕竟咱也是了解的。若无有六道林内底，你今日学的这本经典叫做菩萨，那菩萨是咧讲六道，辟支佛是咧讲十二因缘法，阿罗汉是咧讲四圣谛，咁是安尼。是安怎达到业果是布施尔，所以这点是咱学这部经方面要注意一件代志。所以这弥勒多说有一段话啦吼，伊讲诸生无有法，观意业无力，处中这两三是名修行出来。这个弥勒多说有修持，咧讲到这个诸生无有法，观意业无力。五名这两三四名修行主，哦，这个布施一道分类，哦，分类有三种的布施，听好哦，有三种的布施。第一种叫做诸心无为法，诸心是不叫做诸心，诸心的布施就是讲你用着迄个资源、生命，啊，就是讲你用在施，用着物质，哦，用着物质来做好众生。就叫做自性啦吼，啊，这段咱常咧讲，这段咱利用，咱常咧讲是咧讲啥物件？咧讲，哦，这个财富书啦吼，传说咱晋王先生伫泰国所看到，作者迄个和尚啊，做咧画个，但是因泰国的人拢会供养啊，这个作者和尚，啊，和尚伫在时拢做咧徒步，徒步啦吼。啊，土埔人伊迄个有阵时用着米，用着饭，用着菜，迄叫做物质，会食一个物质。啊，这个物质叫布施了，猪就是猪牛嘛吼、哦，这个猪就是猪牛嘛。啊，猪牛你用着在世，用着这个猪牛来滋养众生的生命，安尼叫做哦。因为伊后壁安怎讲？伊后壁有一句话，一句话咧。哦，即阵是咱来讲啦吼。第二，咱先解释互恁了解。第二就是无为施，无为施
私心无违法，无违对不对？这个物件要听哦，这个叫私心，哦，叫无违，无违法，哦，这是咱弥勒祖师讲出来这三，这私心的都叫财物，叫财物，这叫做财物啦。啊，这个无违叫做无违心，那以六度来讲起来叫做无违心。因为无意识，他会讲叫做无畏，因为无意识内底咧有众生造成灾难，你去甲救苦人，这叫做属于无畏。但听你讲起，你无代价，你意识无限，你上这个无限中，咱看到当中的小物件，大水、火烧，还是对一个所在有大灾难的时阵。哦，咱为着要去无计较、无讲大计，哇！去救助迄边啊，迄边的时阵啊，迄受苦受难迄边，哦，所以无为，你无下去讲大计，众生受着灾难，你会去救苦。如果第三个就是发心，叫做诸心无为法。第三个叫做法。这一年，这物件一定要讲哦，出来人表就是去讲诸心。对在心，哦，在过心，发无畏，就是无畏心，发就是发心，听好哦，这有三心哦。但是以后要来讲观弥勒无量，这个观音叫做啥物件？这个观音是印度名称，那转为咱中国叫做啥？叫做过心，叫做过心啊。以咱中国，翻译中文。这个观音叫做波斯，波斯观音叫做波斯，听好。了无量，了无量，变成了无量，了就是了处，就是这个在波斯有了处六种的名啊。处中这两三是咩形容？先说明住，安尼叫做这两三咧，因为这就是在波斯，吼、哦，就是在波斯。第二，即个在心；第二，即有能，无畏心力量啊，力感，吼、哦，所以人讲出个破心，啊来来，第二叫做气感，啊第三叫做哪音乐，第二一念一，三念三法，就是念这里面，就是念精进、上进、甲智慧，所以三念三，所以。初中进三，这两三就是讲在心、气概、音乐，来就叫做精进，来叫做上进，来叫做智慧，安尼叫做加起来，这两三四五六，安尼叫做六度。哦，初名修就是讲，你修行内底当中，虽然你金刚经的内底，你叫你妙行无助。唔过呢，只有六度，而且内底当中，你爱去行六度。虽然是过世了，要去行这六度，唔是讲甲你去做，唔是你要成菩萨，甲你去做一挂在世的奉献，甲无一些奉献，叫你做些工作，这爱叫你行六度出来。是咩修住，是你今日要修大乘法的人，应该爱用这个物件。去执行这个主，就是讲针对这个目标去行，你袂使偏这个目标。布施一度分为三种的布施有无？第一来，我先来解释下吼。咱好先来解释较清楚吼。第一，诸心布施一念一有无？诸就是诸念生命，就是在物在心。用你的财，用你的金钱，用你的物质来滋养众生的生命，哦，就是让众生不必进太多，进八宝的色宝水，八达八宝的色宝水，这规片的当中拢阴气，阴气变大，你吃很多大食，你太不时间啦，一年一差不多五六千块，安好打一个金金块康康的啦。啊，顶块伊咧做，啊，迄、那个水拢淹咧到五六千块，
啊，其实若要去到伊个厝，拢该使船仔过，嘛袂当出买物件，啊嘛袂当煮物件，啊所以变成安怎？爱足济人，你爱去干哪？你爱去干？用这个猪苗，运这个猪苗，运去到伊个所在，去给救济，安尼叫做猪心用财物，是你个用财物来布施吼，哦，咱个。哦，即、这个出家的和尚，哦，你也当讲去慈悲这个行为。第二，就是呐，慧心、慈心、无为法，到这个无为来哦，无为师来哦，无为呢，遭受众生的灾难，你就是要去救苦救难。众生有灾难的时阵，你要去救苦救难。所以无为内底当中呢，第三就是发菩提心。众生无了解佛法，你爱去讲道理还听，哦，这叫做呐，这叫做第三点。哦，咱进行咱继续，咱个分析来底嘞，咱个继续个分析来底啦，哦。伊这段啦，要继续分析嘞，可能恁会听啊同会。所以呢，而且就来甲你讲，哦，布施伊个义理是了有六种。这个段义了有六，出名出名这个啥事？即是三种的布施，一念一、二念二、三念三。一念一就是念布施，二念二持戒加金刚，三就是啥？精进、禅定、加啥？智慧吼。所以念什么呢？就是念处念佛，即个用功过吼。啊，第一就是咱拄只啊，小点草。啊，所以这就是，因为你这就是布施多有忏的道理内底，啊，无你讲，离婚的金刚经内底当中是一个里面有自见的讲是布施多，啊，那安尼呢，你菩萨多应该六道哩，太难是多哩，就走袂去，所以这个物件你要分析得出。啊，所以呢，你三念三念什么呢？第一就是自心咱调伏起来，在布施，在布施，就是吼，即、哦這个业在布施，哦，第一就叫吼用钱啦吼，啊去业布施，啊去布施或者是啊众生啦。第二布施，布施就业两道，第二叫持戒道，甲忍辱道。是安尼，忍辱与持戒，怎样叫做布施呢？持戒者，十定五戒。因为那个，你若无我戒过，因为你若无戒掉哩，这五戒无戒掉，这五种拢会害众生的性命。众生看到你在那，会紧张，伊就讲，你就无受伊个报。那这一道就是忍辱，就是持戒忍辱，这样上无意思。无意就是讲，你无理由，你无理由能去个安怎在迄个残杀。啊，无为你爱忍辱，你拄着境的当中，众生在骂我，我不回口；众生在打我，我不还手。甚至丧失性命也是会使报复。哦，这个众生，你若去到众生内底当中，能增强道理，众生会惊你，啊会惊你众生，你就较遭到困难。所以呢，因为你爱忍辱，所以叫做忍辱。第一叫做在世啦，吼，一念念；第二叫做啦，叫做吼，即、哦這个痴啊，无意识叫做痴感啊，紧张，吼、哦，啊紧张，吼、哦，所以伫这当中呢，啊，所有无意识即是一起痴感啊，紧张，诶，唔多啦。哦，如果我过去有写的吼、哦，就是一个迄个什么人呢？迄、那个咱较早伫迄个台湾吼。哦有一个外劳啊，吼，所以我甲写出来，一个外劳啊。啊，这个外劳啊，当中咧照顾一个刘霞，应该啦，咱你有哈这这概念。啊，这个刘霞就是吼，这个外劳啊来照顾。那这外劳可怜，怎啊，甲怕死？啊，这刘霞，啊，刘霞这人是做苗，哦，这个刘霞，哇，这是这刘霞这做苗，来叫怕死。啊，因为我是人，讲这个外劳会当当个英国家的，也来过。第二呢，就是迄个台湾，
不过呢，因为刘霞，因为伊这个人，在早年的台湾是一个思想家，足有名的思想家，就是伊什么代志拢会包容啊，拢会忍辱啊。到尾啊，伊这个家乡，嘛是因为学刘霞精神，嘛要去到追求着这个外号，第一个平凡，嘛要去到追求这个外号归属。哦，所以这种的物件就讲，虽然刘霞叫这个外号拍死了哦，但是伊的家乡还来关心物件，这是属于哪？属于伊的母位。母位就是我无甲你要求什么物件，虽然我去予你侮辱，虽然我你嫌弃起来，不过你我的人生世界里底当中，我无所谓啦，我没有感觉什么样。哦，这就是哪？选择另外，但是第三点要听好哦。第三点就有三种，三点三无法，诸心无为法，这叫做无为心，这叫做法心。哦，啊法心就有三种啦哦。三点三哦，法心包括这三种精进、上进、和法界地位。那你欲行布施，需要哪？要精进对不对？你要精进，你哪来开？就不能当讲师啊！你现在不能当讲师，你不有善中，你不有善中，心哪会精？你嘛无当做讲师。哦，你哪有智慧？你哪有不只智慧？你嘛会当做讲师。所以你天，你要代天宣话讲道理，互众生听，你一定要有精进。爱有精进上进的地方，哦，这叫做三业三，爱有上进的地方。你无这物件，你无当做，听好。所以呢，因为布施不足，是先用利益出发，利益用品物的内底，安那，哦，未使执着有这物件。啊，所以呢，因为那个布施的内底当中衍生出来。好，一点一，一点什么物件？自心一点一十，你会当去布施在施予众生，这个一点二点二就是讲，这个无为心，无为心就讲精进甲精进，你若有精进甲精进，你无当做无为心。三点三就是你欲发到发心啊，你欲做个工作，你无精进去研究道理，你无用。想定，即个心无静，去研究道理；你无用智慧去研究道理，你要做工事绝对无好嘞。所以讲，一点二、二点二、三点三，布施内底，伊涵盖住，即个多发现内底。